要测量铁块的密度，手里只有一个弹簧测力计。小胖子想了一个办法，他先把铁块挂在弹簧测力计上，测量出了铁块的重力为 7.8 牛，再把铁块放到水里，发现拉力变成了 6.8 牛。铁块的密度应该怎么算呢？前面一个视频说过，要利用浮力算密度，需要知道重力和浮力，再写成 ρ 几微的形式。重力是已经知道的，大 G 等于 7.8 牛，浮力呢，等于重力减去拉力，算出来是1牛，然后把它们写成 ρ 几微的形式。重力写成这样，浮力写成这样，把等式补充完整，我们把这两个式子对比起来看，铁块浸没在水中，所以铁块体积和排开水的体积相同，都写成 V。这样一来，式子的后半部分相同，已知水的密度是1克每立方厘米，可以算出铁块的密度就是 7.8 克每立方厘米，完美。小胖子是万能的，他还用这个铁块测量了未知液体的密度，他把铁块浸没到未知液体中，发现这时拉力变成了7牛。那未知液体的密度怎么算呢？方法和刚才完全相同，浸没在液体中时重力是 7.8 牛，拉力变成7牛，所以浮力就是 0.8 牛，下边也变为 0.8 牛。浮力公式中小 g 和体积 v 都没有改变，密度是未知液体的密度，写成 ρx。 铁块密度是之前算出来的，为 7.8 克每立方厘米，根据比例关系可以算出未知液体的密度为 0.8 克每立方厘米。总结一下，对于完全浸没的情况，物体体积与排开液体的体积相等，根据重力和浮力的关系就可以算出密度。你学会了吗？呵呵。